姜小牙可真奇怪，过生日还这么神秘。是啊，他给了我一张地图，让我按图找过生日的场地，就是这儿。怎么什么也没有啊？喂，在这里！嘿嘿，快上来呀！啊，是姜小牙，我们快去看看。你们可算来了，姜小牙，你怎么在树上过生日啊？难道你是猴子？什么呀？这是最新潮的树屋餐厅。哇，房子竟然建在了树上，太有创意了吧！这可不是现代人的创意，远古时期的人类啊，就已经在树上建房子了。很久很久以前，那时的人类还居住在阴暗潮湿的山洞里，经常遭受野兽的攻击。哎呀，干活呢，别挡光。跟你说话呢，别挡。熊来了，快跑啊！在洞里生活真是太危险了。可是不住在洞里，在外面住更危险。我要是一只小鸟就好了，就能飞到树上住了。树上？部落首领看到鸟儿在树上筑巢，大受启发，决定带领大家在树上建造家园。刚开始，建造过程并不顺利，但人们并没有放弃。经过一次又一次的改进，终于在树上建成了结实的房屋。这些房屋不仅可以遮风避雨，而且再也不用担心有野兽的攻击了。为了感谢部落首领，人们尊称他为有巢氏，意思是造房子的人。远古时期的人们可真聪明，能想到在树上建房子，就是爬上爬下的不太方便。是的，随着建造水平的提升，人们开始在地上建房子了，比如宅子、皇宫，还有我们现在住的公寓。老师，我发现一个秘密。你发现什么秘密了？这几个字上面都一样啊。铁头今天观察得很仔细，这个偏旁叫宝盖，又叫宝盖头。大多数宝盖头的字都和房屋有关，大家谁还能说出其他宝盖头的字吗？老师，安全的安就是。没错，安是宝盖下面一个女字，在一间屋子里有一个女子安详地坐着，就表示生活安宁舒适。嘿嘿，老师，官宦两个字也是宝盖头。没错，还有吗？密室这两个字也是。很好。其实啊，不只是宝盖，还有广字旁也和房屋有关。好像真是这样。比如王府的府、商店的店，还有寺庙的庙，都是广字旁。是的，广现在的意思是宽阔，但它的本意是大屋，所以广字旁的字大多与房屋或场所有关。我也想到一个，村庄的庄。是的，广代表房屋，土代表土地，有房屋有土地的地方就是村庄。老师，车库的库也是。没错，广表示房屋，车是战车，泛指武器。这个字最初的意思就是储藏武器战车的地方，现在泛指存放各种东西的房屋，比如刚才米小圈说的车库，还有冷库和金库等等。蛋糕来了。哇，好漂亮的蛋糕。终于等到这一刻了。好了，同学们，我们一起给姜小牙唱一首生日歌吧。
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吃蛋糕了。等一等，同学们，我们吃蛋糕的时候玩个游戏吧。太好了，我们每人说一句话，里面每出现一个广字旁或宝盖头的字，就可以吃一块蛋糕。这个简单，我先来。姜小牙邀请我们到树屋餐厅做客。没错，客字就是宝盖头。米小圈，你可以吃一块蛋糕了。那我就不客气啦。我们一起给姜小牙庆祝生日。很好，庆字是广字旁。你们能来我实在太开心了。十字就是宝盖头。铁头，到你了。这么快？我还没想好呢。我想好了，在姜小牙的生日宴会上，我吃了一块蛋糕。哦，不对，是两块。蛋糕太好吃了，比蜂蜜还甜。那当然啦，这可是我妈妈在本市最好的蛋糕店给我定制的。我说出的两个，我要吃两块。铁头，又到你了。等会儿，让我再想想。等不了了，姜小牙，你说的那家蛋糕店是不是在安定路上？左边是一家宠物医院，右边是富康宾馆。别再说了，再说都被你们给吃完了。铁头，吃完的完就是宝盖头。对啊。